当时人太多，感觉 Milo 啊有点受到惊吓，所以今天请他表弟来了。这是米鲁的表弟，叫米康。笑开直播，韩国瑜带米康出场，让这只柴犬玩偶瞬间人气爆表。哎呀，很多人来问啊，没错啊。娃娃店的询问度攀升，很多客人都想买米康，就连大陆淘宝网站上都出现米康玩偶。店家网页直接标明原创出品，上头还引用韩国瑜直播图片，写上跟台湾高雄市长韩国瑜同款。到底是不是原创？实际询问店家，客服回应负责人不在，无法说明。不过台湾的各大拍卖网站也开始出现米康商品。台湾各大拍卖网、虾皮、奇摩，甚至露天都有不少业者抢卖米康，其中最贵的一只开价还飙到近1600元。我觉得他的微笑很可爱。我会想要买，因为可以买给女儿玩。很可爱啊！如果是追星族的话，他是手办这种会去。因为韩国与米康爆红，不过柴犬玩偶风潮流行移走，像是韩国麻薯柴犬须霸就受到不少粉丝喜爱。台湾电商业者还在去年初引进。我们从12月到今天来算的话，大概是有已经将近卖出2000多只了，可能在询问度上面会有一些影响，就询问度，客人的询问度会蛮热烈的。米康须霸两个造型比一比，眼睛上头都有白白的圆圈，不同的则是米康眼睛线条较直，须霸眼睛弯弯的。米康有嘴巴，须霸没有，仔细看还是分得出来。虽然一个是韩国制造，一个是因为韩国瑜而红，不过相同点就是这两只韩流柴犬都有高人气。记者郑仁宗、梁婉瑜台北采访报道。